然后我们常说的樱花家是日本的名字。仔细为顾客解说自家产品的特色，东港之家传承多年的鱼松专卖店，以各种不同风味的鱼松闻名，是地方居民的伴手礼老店。而今年度他们的尾鱼松除了荣获屏东十大伴手礼，更获选了台湾百大伴手礼，让传统美食更被看见。那我们今年的尾鱼松啊，也刚荣获屏东的十大跟台湾的百大伴手礼，所以像我们现在啊，老板人也在德国做一些推广，希望把台湾这种渔村传统的一个美食让更多世界各国的人知道。对，然后我们本身也是台湾第一家松品的专卖店，因为我们目前就有15种各式各样不同口味的鱼松，因为我们希望用好的商品让更多人品尝这种台湾的传统美食。业者强调，目前台湾鱼松正逐步推广至世界各地，不仅越来越多外国游客到访，许多北部朋友每逢假期必定来报道。为此，店家也陆续研发新口味，像这个花壳脆松，就是一整只的樱花虾与脆松搭配而成，成为热卖商品。东港有三宝：樱花虾，还有双润糕啊，这家还蛮有名的，所以就来。本身就知道这一家，觉得口味还配合，很合我们的口味。而且来这边就一定要买他们的特色。对对对。新口味的部分，其实我们也针对就是东港很有名的虾松、樱花虾。其实大家都知道，东港就是尾鱼跟樱花虾是最有名。然后我们这一次用真的樱花虾下去研发出花壳脆松。可是很多人会说，哎，为什么是用花壳？因为花壳是台湾的名字。然后像我们这一次店长会特别用花壳，就是希望让更多台湾人认识它的真正的台湾名字。所以我们这个花壳脆松啊，它这个是全台独卖，而且它的口感也非常的好，跟以往的鱼松完全不一样，它是脆的，而且它吃得到整只的樱花虾。业者强调，为让更多游客了解渔村传统美食，他们也针对不同客群研发适合的包装设计，提供伴手礼最佳选择。而获选屏东十大、台湾百大伴手礼，不仅是对店家最大的鼓励，也让他们更有动力持续向前，要让东港的优质食品更被看见。屏东市政府听张志豪采访报道。